这台定制款1700度熔化炉不仅具备强大的加热与温控能力，更搭载可调气氛系统与顶部搅拌装置，为您提供全方位的材料熔制解决方案。设备支持通多种保护气氛，流量可在您的私生之间精准调节，有效防止物料氧化挥发，尤其适合对气氛敏感的特种玻璃、功能陶瓷、半导体、前驱体、高温釉料等材料的制备。顶部电动升降搅拌平台转速连续可调，确保物料在熔融的过程中均匀受热，成分一致，避免沉淀与分层。配合10升高纯玻石英干锅，耐腐蚀、耐高温，适用于多种腐蚀性熔体实验。设备采用主炉加底炉双加压系统，规模棒与龟汤棒复合加热，温场均匀度达正负1度。风冷双层楼体设计，熔温度不高于45度，保证操作安全。无论是科研开发还是小批量试制，熔化炉都能为您提供高温、气氛、搅拌3位一体的可靠工艺平台，助力材料创新与品质突破。